客夜与故人偶集，唐·戴叔伦。天秋月又满，城阙夜千重。还作江南会，翻疑梦里逢。风枝惊暗雀，露草泣寒琼。羁旅常堪醉，相留未晓钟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秋月又一次盈满，城中夜色深浓，你我在江南相会，我怀疑是梦中相逢。晚风吹动树枝，惊动了栖息的鸟雀，秋草披满霜露，伴随着悲吟的寒虫。你我客居他乡，应该畅饮以排遣愁闷，留你长饮叙旧，只担心天晓明钟。